我们金丰人兴高采烈迎来了传统的节日加拿大国庆，是相同的血脉让我们相亲相爱，是共同的祖先让我们不曾陌生。今天多少海外华人翘首期盼，多少亲朋好友欣喜重逢，不是这样吗？此时此刻你可曾记住，我们是出生在祖国的怀抱，我们是成长在家乡的摇篮，祖国一直在我心中。在潜移默化的岁月，在不知不觉的变迁中，我们背井离乡，告别故土，远涉重洋，来到这个异国他乡。我们在这里不懈拼搏，勤奋耕耘，开花结果。我们在这里自由生存，无忧生活，快乐成长。加拿大已经成为我们当之无愧的第二故乡。我们要为祖国喝彩，要为第二故乡歌唱。这里是我们生存的热土，是我们幸福的家园。